胃食道逆流怎么改善？在没有进食时，食道与胃之间的喷门应该是关闭状态。当吞咽食物时，喷门再打开，将食物送进胃里。胃食道逆流症是因为下食道括约肌的张力松弛，造成喷门关不紧，使得胃里的胃酸或气体跑到食道里。典型的症状为：一、心口灼热；二、胃酸逆流，伴随咳嗽、胸痛、声音嘶哑、气管发炎、喉咙有异物感与吞咽困难的现象。长期胃食道逆流可能引发并发症，包括慢性咽喉炎、声音沙哑、食道溃疡及狭窄等，严重更可能恶化为食道癌，不应轻忽。预防和改善要从生活做起，需注意以下几点：一、体重过重者需减轻体重，以降低负压；二、饮食采少量多餐、细嚼慢咽，勿暴饮暴食，以7分饱为原则，减少高油、高热量、过酸及刺激性食物。三、烟酒会使括约肌放松，千万别碰。四、餐后不立即平躺及剧烈运动。五、躺卧时头部宜垫高15至20公分。六、保持愉悦心情，避免压力。贴心提醒：胃药仅能救急，不能治本，根本解决之道还是从健康的生活作息做起。